秋天或者转季节的咳嗽，为什么很多人在转季节的时候会咳嗽呢？大多数的人去看医生都说是一个过敏咳。事实上，很多人也真的是过敏引起的咳嗽，但问题是为什么每个人都在经过这样的一个季节，别人没有过敏，但是你有过敏呢？在中医来说，会要先看看你本身引起过敏的源头是什么。一般有几种类型的原因。第一种是肠胃方面所引起的这些过敏，因为肠胃不好了，会导致身体的调节机制出现问题。第二种呢，也有一些人他本身天生这个气管方面比较敏感，所以会有这种慢性咳。也有一部分人是因为有过敏性鼻炎而导致鼻塞，经常用口呼吸或者鼻涕倒流，引致喉咙有异物感等等原因。基本上很大一部分人在这个过敏的咳嗽的时候去看西医在用这个类固醇这个方法可以控制的，所以呢有一些人可以在用类固醇之后可以自己修复好的，但是也有一部分人因为没有自我修复的能力，所以会形成一种慢性咳嗽。那如果在我们这个大家也知道，这个类固醇长期用肯定是对身体不好的，还有它的效果也会越来越没有作用的。那如果在中药的领域，我们就是要找到这个引起过敏的源头。那找到这源头，就从这源头这里调理修复，让自己的身体恢复这个自我修复的能力。这个是中西药的分别。